相关系数其实这边是不是可以看到一条线，以及有22个县市的点，也就是22个点。那如果说今天这每一个点它与这条线的距离它构成如果越小，就是把它这个距离算出来，要是越小就代表越接近，越服从这条趋势线，这个时候它的相关系数就越大，可以吗？那会判断那个相关系数之后，我现在要问你们的问题就是说，它这个相关系数一定很高，它的相关系数也一定很高，谁会比较高？那我觉得说这个不算，最好是什么？实际的算出来。请注意这个受雇人员报酬，我习惯是这样子，这是 X 轴，这个 X 轴我就会把它当作是我固定放置，也就是我固定要去做相关系数时我选择的一个项目。也就是说我滑鼠右键，用滑鼠右键对着这个受雇人员报酬来去做新增快速量值，新增快速量值点下去，然后计算什么？这边相互关联系数，类别选什么？类别，因为我这个是县市，就是区域别，所以类别我是不是就要选区域别？那下面这一张就是要去选统计日期咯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的 Y， 对不起，因为刚刚动到，好，我的 Y 轴要放什么呢？是不是就放这个经常移转支出？这个经常移转支出拖移到 Y 轴，然后确定。那通常他会把这个区域别放在最前面。我希望，因为我跟你讲，每一个因子我全部都要去算出相关系数。正因为我每个因子都要去算相关系数，所以我会希望说他不要跑去区域别下面。我希望他放在这个因素这个特征这个栏位名称的下面。这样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我都会刻意的把这个地方删掉，所以我一删掉之后，它是不是就变成受雇人员报酬跟什么经常移转支出，其实我已经做好就在这边。好，我还是把它给删掉，只是现在上课做的嘛，所以我把它叫做二，就是我在这个名称最后面加一个二，然后打勾，就代表说我已经算完了，他就帮我放来这边，放在受雇人员报酬的下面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我会点一下外面去画这个叫做卡片，去画一个卡片，再勾选这一个受雇人员报酬与经常移转支出相互关联二，所以请打勾，所以算出来它的一个相关系数是 0.96。